各位好，欢迎收看《台湾演艺》，我是胡婉玲。那么这一集要为您介绍的是台湾青铜雕塑巨擘方慧光大师，包括这故宫南院的古今华表，以及高雄左营海军陆战队营区外的国军抢滩英姿，都是方大师著名的代表作。这青铜雕塑不同于其他雕塑品，它可以保存数千年到上万年，但它的铸作过程是相当的难度，所以国内从事青铜雕塑的专家并不多。当年方慧光大师到美国攻读艺术硕士学位的时候，就是以他扎实的青铜铸作功力获得美国大学专任教职。几年后他回到台湾，以他炉火纯青的功力一边教书一边创作。方慧光成为台湾跨学术与实务创作青铜雕塑的第一人，也因此荣获文化部公共艺术卓越奖。那么这集《台湾演艺》就为您介绍。高640公分，矗立在故宫南院院区的古今华表，融合古典雕塑艺术与现代工法。创作者来自于台湾青铜雕塑大师方慧光之手。下面好，我们来。这个就是每一个动作，包括翻模啦，的过程要够细腻。方慧光的公共艺术创作风格多元，像在高雄左营海军陆战队营区外的大型青铜雕塑作品《决胜关键》，展现的是国军坚毅战斗、保家卫国的英勇精神。曾在美国任教，回台湾教书，并持续投入创作的方慧光，对青铜雕塑与铸造情有独钟。你知道青铜在所有的雕塑里面啊，都是很尊贵的一个材料，哈。古往今来呢，你会看到很多石雕的作品灭头了，因为呢太容易一开始在战争的时候就被砍掉了。那青铜呢留下来的其实并不多，为什么不多？绝大多数都只剩下民生用品。最主要的原因呢是这么尊贵的材料到了战争的时候就被拿去熔了，熔了以后呢做枪啊，做炮啊，所以青铜是战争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元素。那再来一个，它绝不毁坏。我们大概所有地球的人类都不见了以后，青铜可能还在，所以这是方老师他选择青铜的一个要素哦。青铜能流传千年，历史长久，因为铸造性好，耐磨且稳定度高，熔点比其他金属高，达摄氏1300到1500度。需要炙热高温才能溶解，青铜铸造过程特别困难。首先，青铜铸造必须忍耐高温作业，将铜块丢到熔炉中加热至1600度。再来将炙热的铜浆倒进细砂壳模之中，再将壳模敲碎，取得粗胚青铜铸件。接着将粗胚青铜铸件经过焊接研磨之后，
针对青铜雕塑原型进行氧化颜色处理，最后成为青铜雕塑作品。所谓脱蜡就是呢，蜡，你想象蜡烛好了，然后旁边包石膏，然后我只要呢加温加到大概100度，蜡就会融出来，融出来里面不是变空的，空的呢铜浆灌进去，然后再把外面的壳膜打掉，那个蜡就变成铜的了。啊，我心里想，其实这是很关键，啊，我心里想，既然蜡是90度呢就可以融掉，那我用布的话也可以啊，布我就把它烧到200度啊，啊。那只要是塑胶的话，啊，我要烧到300度、400度都可以啊，啊，只要可以烧掉的，我都可以把它变成铜。这个是变成很关键的一个技术。那个时候在铸造界呢，啊，没有人在做这个。青铜铸造的步骤既费时又耗工，光是制作一尊青铜人物雕像，从无到有。至少一个月到半年之久，这种青铜不容易处理，你必须要有工厂的配合，你必须要自己在处理青铜的时候，艺术家自己对铜这个本身的材质就有一个很清楚的概念，那并且你要自己做模型啊，做模型是艺术家做雕塑很重要的一点，但尤其是人像雕塑。早年方慧光为了学习青铜雕塑与铸造的技术坚持苦练，双手曾多次被铜浆灼烫伤，包扎送医，这才练就一身炉火纯青的真功夫。特别是呢，我们去到美国要发展要竞争要生存呢，啊，我就选择了最难的，因为我觉得青铜啊连美国人都很难做到，但是我相信我可以做到。1990年，他申请到美国旧金山艺术大学雕塑研究所。这段期间，方慧光租了间小画室，整天埋头钻研雕塑技巧。1992年12月，方慧光40岁，取得硕士学位。由于毕业展的青铜雕塑作品表现独特，功力扎实，得到校方肯定，方慧光意外获得留在美国教书的机会。他一边教书一边创作，例如说你看这个怜悯下半部那个一条一条直直的到底是什么呢，啊，当初我们猜了半天没人猜到，老师说就告诉我们说那是瓦楞纸，原来什么东西都可以拿来创作。那另外一件作品包括说美丽的人类垃圾，上面有很多各式各样凸起的啊，大大小小的东西，哎，老师告诉我们说有些东西居然是用布或是任何这种手边都可以拿得到的材质，它去转换然后变成它创作过程中一个环节。所以我想假如要谈方慧光老师的创作的话，我觉得在这个基本的技巧之后，他自己研发出来的那个创意，是真的是令人非常非常钦佩。转眼间，在美国八年的日子一晃眼就过去。1995年43岁，方慧光决定返台，并且回到母校台湾艺术学院执教编，培养艺术人才。他刚好回到台艺大教的时候，刚好我也是那一届进去，他在我的作品的指导上，其实在技术上并没有太深的一个琢磨，而是重在观念上的一个导引。在台艺大任教五年之后，2000年方慧光决定回故乡台南，不仅在市府担任机要秘书，并继续他热爱的教学领域，前后在长荣大学与树德科技大学应用设计研究所任教。
与此同时，方慧光在台南盖了一间工作室，全心投入雕塑创作。在这个小天地，方慧光辛勤练功，深化技术，这也为他日后公共艺术作品奠下深厚基础。方慧光老师到美国留学的时候，刚好把这一块的技术能够很完整的学成，然后带回来在他的工作室里面去培育人才，传承他的这一块技术。那方慧光老师的青铜铸造技术应该是台湾没有人能够出其右。2008年，56岁的方慧光迎来人生第一件公共艺术作品的创作邀约，地点就在台南科学园区，作品名称请听草原的声音。从南科园区入口远远就能看见抢眼的红色艺术作品，耗时5年，方慧光陆续完成21件公共艺术作品，创作媒材包括碳钢与青铜，丰富元素，静中求动，呈现台湾社会经济发展过程。只是没想到58岁，方慧光人生发生意外。有一天，他在工作室庭院高处修剪树枝时不慎摔落，造成脑震荡，短暂失去意识。那我其实是直接到医院，那我签的就是病危通知书了。对，因为我面对就是医生，那我甚至没有看到他，但是总之他已经在里面。我们刚开始看到他的时候，他真的好几个人他都不记得，他是反应不出来的。幸好半年后身体逐渐恢复健康，从鬼门关前走一遭，方慧光死里逃生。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位于南科大型公共艺术作品在2014年获得文化部公共艺术卓越奖的肯定。方慧光的雕塑作品在台湾艺坛渐渐闯出名号，同一年获邀在故宫南院打造古今华表，其中工法最复杂的就属蹲踞在华表顶端高耸圆柱上的望天吼。出来这样修光看一下鱼鳞哦，这非常精密的。在这次望天吼的创作里面，其实最最艰难的是鳞片，不管是在手感的泥塑创作，或是呢鳞片的排列组合，石膏翻模、分片、拆模也是非常艰难。对一个复杂的造型来讲，翻模成功之后呢，事实上就要在模片上，然后涂布、FRP、玻璃纤维，那这样的技术呢，一定要非常精准。假使不精准的话，当你合成的时候呢，变形了，原来泥塑最佳状况就失败了。已经变成 FRP 的塑料的望天楼上面涂上白色的底漆，那在白色的底漆上，其实最主要是呢没有办法检查的细节，上上下下里里外外哦，在白色的状况下有任何瑕疵都能够一眼看出来，所以这是复杂的望天楼创作上哦每一个环节最大的挑战。第一个，我们说这件东西是铜雕，铜是无法雕的。铜只能翻啊，那么就是它有一个模，然后做个范，然后在里面灌了铜，那最后变成铜雕，所以它是一个翻铜的手法。那么这个翻铜的话，它的方式啊非常的精，这有一点像中国古代有一种叫脱蜡法一样，它能够把一种非常细微的地方啊展现出来。不过它很重要一点，对材质的掌握，它对于这一些铜本身的质地，那么因为不同的合金以及不同的处理方式所造成的铜的表面的这个色彩的丰富性，那么肌理的一个掌握，这是它非常高超的部分。
方慧光专精以青铜作为创作媒材，受邀为海军陆战队制作一系列大型作品，决胜关键。国军抢滩英姿，栩栩如生。他愿意花很多的时间去处理这些很细节的东西，并且一再的调整。比如说，你知道他光是翻这些鞋子啊、哦，因为那每一个人身上每一件衣服、每一个背包、每一个小东西、裤子、衬衣、外衣，通通都要单一个单一个做出来的。那你知道那个模型多到不行了。那所以他如何去处理那些模型呢？他就必须用最简朴的方法，亲自动手去翻模。长期致力于青铜雕塑，2024年1月，方慧光为在明市林口总部广场全新青铜雕塑系列作品，名为《台湾人民》，分为两大部分，一是在前线为民主奋斗牺牲的前辈，二是士农工商推进政治制度向前的人民，总共35尊铜像。我的用意是并不是要指某一个人某一个人啊，甚至有时候我还故意把它不需要做得太像，不要让他一看就是谁，因为我要表达的是呢，台湾人民里面有很多人，有许许多多的人为了争取自由民主的这个理念呢，然后再向前奋斗。35尊铜像逼真传神，其中外界认为有不少代表性人物，包括台湾民主运动领袖黄信介、台湾人400年史作者史明、人权斗士高俊明牧师、民主斗士郑南榕、台湾现代舞先驱蔡瑞月、台湾公投之父蔡同荣、前总统李登辉、前台南县长陈唐山，以及台湾史上首位女总统蔡英文。从历史角度记录台湾人追求民主自由的复杂过程，作品从衣服皱褶到肌肉线条，每一个细节都不放过，尤其面部表情更是讲究神韵，别出心裁。他的写实雕刻又用政治的议题或是人权的议题做题材做内容，却不至于被变成非常政治化、非常格式化的一个重要的成就。那在《台湾人民》这一个作品里面，它是锁定了这个核心价值，就是先取得了台湾的主体性，然后这些人民都是在整个的过程当中淬炼所得到的自由民主这样的一个可贵的制度。那这个等于是也呼应了我们现在台湾社会更需要有这一块的共识。大家团结守护自己的主权珍惜我们的民主本身。台湾的熟客呢，包括原住民啊、士农工商、工程师、家庭甚至抱着你囡仔乔光环回去看台湾发生的代志。你若去看做一看，像我有甲一个小学生，甲一个北一女的学生哦，站在头前，台湾哦，追求自由民主的这条路啦。需要年轻人投入，他们是下一个世纪的下一代的主人。台湾人追求自由民主的信念，需要一代一代人继续努力啦。所以这是我做台湾人民的概念啦，以毕生心力记录台湾人追求民主自由的可贵历程，古稀之年，方慧光的青铜雕塑事业再创里程碑。
一般人对于艺术大师的印象是沉稳、睿智、擅长思考的人物，而这些特质都能够从方慧光大师身上感受到。但令人讶异的是，方慧光大师在年轻时期相当多才多艺，而且相当的外显，能够玩音乐，能够作画，能够表演，投身演艺圈，捧红过多位名歌手，创作过数百首的歌曲，也制作过许多出色的电视节目。尤其他的童年时期，因为调皮爱玩，这学业过程是相当的艰辛多舛。台湾青铜雕塑界的大师方慧光其实来自于屏东乡下。1952年1月23日，方慧光出生于屏东县南州乡，父亲方展生是南州糖厂的农务科科长，母亲方黄细妹是标准家庭主妇。家中兄弟姐妹共六人，方慧光排行第六，一家八口就住在糖厂宿舍。方慧光身为老幺，与兄姐们年纪相差甚多，自小性格独来独往。我小时候在糖厂长大，所以当时的糖厂是环境比较好的地方，所以小时候呢，那个环境我会打桌球，会打网球，会游泳，因为它有那个设备。打球你打习惯了以后啊，你回去教室啊，有些课你听不懂，什么课你听不懂？数学你听不懂，化学你听不懂，那越听不懂就越不念了，就不越恶性循环了。对，这样子，所以就不断被退学。对。年幼时期，方慧光喜好户外运动，疏忽学习，课业成绩不尽理想，求学阶段屡遭退学。先后换过好几所学校，15岁那一年，父亲愤而决定将他送到台南长荣中学。正值年少的方慧光离乡背井，只身搭火车来到长荣中学。沉默寡言的他，鲜少与同侪互动。直到遇见启蒙恩师，当时的宿舍舍监也是美术老师龚师雄主动关怀，方慧光总算敞开心房。他说我有一个画室，就是很喜欢学校给他的画室啊，这样子，有几个学生在那里画画啊，他说你可以来看看啊，反正你在这里也没人，说不定好玩也不一定啊，我第二天就去了。从此以后，我每天都去。还记得老师的名字吗？叫龚师雄。沉浸在画室里的方慧光，仿佛变了个人似的，一头栽进画画的世界，勤加练习素描与水彩，进入写生。以龚老师的教学的态度，是没有一个学生被遗漏的。他每一堂课，因为我们的画画课只有50分钟嘛，那么全部都是画学校的风景。那可能也因为龚老师教学 的那个历史比较久了，几乎每一个风景他都有他教学的技法。他经常用几根手指头啊，然后这个水泥的颜色是茶色加蓝色啊，这些口头禅啊我们都会背了。所以50分钟结束以后，几乎每一个学生都完成了写生的画作。方慧光在学校的画室里认识不少与自己一样喜爱绘画的同好。方慧光在龚师雄老师的教导下，美术成绩表现出色。终于，大专联考时，皇天不负苦心人，方慧光如愿考上国立艺专美术科西画组。
那如果以方慧光老师，在那个时候师大只有录取30个学生，哦，那文化是60个，那艺专大概有美术科跟雕塑科，也各录取的好像是40个吧，哦，如果报考术科的学生在2000人上下，那你只有不到200个人能够录取，所以他那个录取率都是在3%左右，3%左右，那是很不容易的呢。为了就读国立艺专，19岁那一年，方慧光北上念书，与班上同学一起在校园附近租屋，展开多彩多姿的大专生活。方慧光好比出笼鸟，到处认识新朋友。大学就有很多新的朋友嘛。那当时台湾开始在流行啊，所谓不管是民歌啦，或是西洋歌曲啦，所以弹吉他这件事情啊，就比较流行了嘛。那您也会吗？对。擅长画画又会自弹自唱，方慧光独特的才子形象吸引不少女同学目光。他是很聪明，没有错。哎，他不止画画，他还会很会唱歌。至少在我们学校里面，他踢足球也算是踢得相对好的。所以他文武双全。1976年。24岁的方慧光以国立艺专美术科西画组第一名毕业，直接服兵役去。那我去当兵了的第二个星期，我记得是9月份，我在台南入伍，然后呢，从台中啊，台中是叫做陆军军团部啊，开一个吉普车来啊，然后找到我们部队，说，哎，我们要把这个方慧光调到台中义工队去啊，弹吉他，因为现在9月了，我们10月份要比赛这样子啊，结果叫我把东西收一收啊，我就去义工队弹吉他了。因为能弹能唱，擅长音乐，方慧光被借调到陆军龙营义工队，专门到各地绕军演出。我们算是第二军团，二军团是中部这边。这中部差不多几乎每天都在演出，就礼拜六礼拜天也在演出，下午4点钟开饭，5点半就装车，啊，每个到台中，像是到后里啊，到苗栗啊，就往南到斗六啊，到什么地方去。方慧光在义工队里的乐队里负责弹吉他，重义气的个性让他和同袍相处融洽，赢得好人缘。他热得很呀，我跟你讲，他我们讲的这个不好讲，我们讲他叫闷烧型的，晓得吧？其实玩音乐的呢，他真的他心里真是有住了一个很活泼的这个小鬼啊。他在我们队上也是，他话不多，不过长官交给他的工作，哎，他做的比别人都好，所以他常常有放假。这当中，因为他当兵的时候有一个女朋友，就是后来他的老婆，是在音乐老师非常棒。完成2年的绕军兵役，恋爱课程也修成正果。方慧光退伍后直接回台南娶妻生子，拥有一双宝贝儿女。这时期的方慧光并未预期自己的人生即将迈入多变的精彩世界。28岁，方慧光北上打拼，闯荡台北，透过朋友介绍，第一份工作来到传播公司光启社。起初从基层做起，因为点子多反应快，获得主管赏识，1年半载便升当制作人。我记得第一个是台湾第一个谈话性节目是邱富生，当时有他自己有一本杂志叫妇女综合杂志，那当时我在光启社
啊，然后邱福生就那个时候想要把杂志变成电视节目，然后找光启社谈。其实当时我是在美术组啦。30岁，方慧光被挖角进立群影视制作公司。我记得他好像是留一个胡子，他要留一个小胡子，然后他是酷酷的，他很其实他很文青，他不太会发脾气，然后应该是属于那种，就是你犯错，他可能会一而再再而三跟你讲，但是他不会生气的那一种。转战跑道后，方慧光很快的发挥专才，独当一面，企划不少电视节目，其中知名的歌唱选秀节目便是由他操刀。因为在当时只有三台嘛，那这个节目我记得，我如果没记错，应该是在礼拜四的晚上播出，那时候收视率还有20几。然后，我们的比赛方式应该是，我如果没记错，应该就是每一集有10位选手，然后来比赛，然后每个礼拜会淘汰这样。那你如果可以留下来的话，你就是下个礼拜再来比这样。然后有春季、夏季、秋季，然后在年度比赛。我开了一部军规车，这样全省这样绕，我管外面，他管里面。怎么分工？说分工，我跟他两个人分工，我们两个默契很好，搭配得很好。我要去挖掘这些有歌唱、有底子的，来参加我节目。随着节目名声大噪，方慧光做梦也没想到，从乡下来都市打拼的年轻小伙子，有朝一日会在电视圈展露锋芒，日后更为多位大牌歌手写词作曲，成为影视双栖的幕后制作人。台湾青铜雕塑大师方慧光是直到36岁，人生大转变，毅然放下一切赴美深造。在这之前，他的前半生几乎都在电视娱乐圈。他担任电视节目制作人，打造台湾早期的歌唱选秀节目，捧红了许多知名歌手，像是杨烈、百合二重唱等。在台湾秀场盛行的年代，方慧光也带着歌手到各舞台秀场表演。因为自己能够创作歌词，他曾经为黄莺莺和蔡琴等歌手写歌，后来陆续获得了金钟奖和金鼎奖的肯定。1983年，31岁，方慧光制作的歌唱比赛节目红极一时。从节目中脱颖而出的参赛者，像是杨烈、康雷、百合二重唱等人一唱成名，成为家喻户晓的大明星。那时候是为了参加一个歌唱比赛，然后那时候方老师是制作人，所以去参加这个比赛的时候认识他。然后因为二重唱只有我们一对，所以有时候会跟方老师聊到一些音乐上要写那个和声啊，会请教他说这样写好不好，因为那时候和声都自己写嘛，然后所以就请教他一下咯，然后他就会给出一个很好的旋律啊。那时候一起出道的人真的杨烈、郑敬一还有田西仁哦，现在已经嫁人当贵妇了啊。然后那时候的王墨君呐、康雷、张红啊等等的杨思龙，说到最好像只剩下我在唱歌哎。其实歌唱名人排行榜啊，当然创造了很多新歌星呐、啊。因为那个时候台湾的社会啊，从民歌开始，
受到所谓新的观众或是听众的喜欢以后呢，那台湾的流行音乐还有所谓歌星表演的模式啊，就开始走入新的一个领域，所以这个时候觉得开一个节目，因为新人渴望这种风格，开一个节目让新人出来，比较以现在的讲法就是比较接地气跟接人气啊。我的那个节目是，收视率非常高。拥有音乐专才的方慧光，不仅是节目的幕后推手，还跨足唱片公司，投入词曲创作。是否你还记得我对你的承诺？是否你还记得我对你的温柔？我不知道，我只是突然间一个灵光一现，哇，对哈，方老师曾经为我们写过这首歌耶，我记得就是一首很浪漫的情歌，然后因为方老师他就唯一帮我们写的这首，然后时间一久呢，也就把他忘记了。我只知道他帮黄莺莺有写歌啊，帮很多歌手都有写歌。你也带过飞碟唱片？对，我想大家记忆比较深的应该是黄莺莺的留不住的故事吧。在年轻的迷惘中，我最后才看清楚，美丽和悲伤的故事原来都留不住。1986年，方慧光帮黄莺莺写的《留不住的故事》红遍大街小巷，还成为电影主题曲。就是另一个故事的开始，美好的开始，它最后常常是不怎么美好的结束。在年轻的迷惘中，我最后才看清楚，伤的故事原来都留不住，在故事的尽头，我的选择是用孤独将自己锁住。不仅如此，还有许多艺人唱过方慧光写的歌。1987年，歌曲《飞向未来》，方慧光作词，包括苏芮、黄莺莺、蔡琴、娃娃等多位当红艺人合唱，荣获金鼎奖肯定。曾经你在乎失去所有，也许你变得孤独冷漠，让我们拥抱成长的记忆，传承奔放的旋律，歌声飞扬在风中，热情激荡在心胸，燃烧青春照亮我和你，一起35岁，方慧光在电视娱乐圈发光发热。1980年代，正值台湾秀场的全盛时期，全台有上千家的秀场，方慧光所属的制作公司旗下歌手经常受邀到全台各地秀场表演。他前一天一定要先到现场做彩排，我们的彩排，那他会在那边监督，
啊，控管所有的音响啊、灯光、雷射之类的，哦，那就先捋一遍走一遍，然后正式表演是一个礼拜一次，一个礼拜，他从舞台的这种灯全面性的那种灯光、艺人的造型、演出的那种风格、灯光、雷射、干冰，整个乐队合音，所以整个组合在台上呢，就是透过方制作的设计，让你出来非常壮观。对于秀场呈现，方慧光总是亲力亲为，旗下歌手表演好评如潮，也因此舞台秀邀约满档。那个秀第一次我还记得在台北东王，台北一家很大，最大应该算是最大的一个歌厅秀星，算是歌厅了。那个地方开始出来造成有一点轰动之后，紧接着从整个台湾头到台湾尾，一整个台湾巡回，大县市、大城、小镇、大乡镇都去过表演。那个时候最疯狂的是，你知道，在那个全盛时期，也是台湾经济起飞、非常繁荣、经济非常好的一个年代。那么民众、观众呢，有钱，所以他经得起花钱去看一些艺人的演出。那个时候要买门票进去，常常爆满。于是我就带苏瑞出去表演，啊，当然我做的效果跟一般歌厅在做的不一样啊，比那个好多了啦，哈。结果后来呢，很多台湾的所谓歌厅的秀啦，大咖的人啊，都找我说，我也要做苏瑞那种歌剧啊，这样子啊。印象中的爸爸是蛮忙的，那因为我们。其实妈妈有带过我跟妹妹去参加过，就是他们好像是演唱会的，可能是预备工作吧，或者是彩排，有时候是在我印象中是很晚的时间，比如说晚上十二点啊。方慧光在五光十色的电视圈打响名号，正当人生攀向事业巅峰，就在36岁，他却毅然决然急流勇退，告别繁华的电视娱乐业。就讲到说我为什么离开这个行业，啊，其实秀是一个很复杂的行业啦，啊，那这里面有太多的恩恩怨怨，啊，很多是秀场的人事多是非，多是非。那我做到一个地步以后，我觉得不行，这样子的人生我可能过不下去。那个时候台湾刚好发生一清专案，都在扫荡黑道啦，当然秀场也有这些所谓黑道在背后，更显得纷乱，我觉得我应该离开这个行业了，所以基于生涯考量，我就决定不要在这个范围了。说走就走，方慧光决定存钱转而赴美念书，跨海千里转型作为青铜雕塑艺术家。我自己觉得，我可以有一个热爱艺术，而且可以去挑战那么多这个自己的理想的一个爸爸，我觉得也是觉得有一种蛮意外跟奇妙的感觉。告别艺界，走入艺坛，带着满满的影视历练，方慧光投入另一个更能可长可久的保存的艺术创作，他多才多艺的传奇人生，堪称艺术界实属难得的一代奇才。
方慧光大师从电视圈跨足雕塑界，不论这环境再怎么竞争，他总是在人生的各个阶段找到了制胜的关键，转败为胜，缴出亮丽的成绩单。不论如何，方慧光的青铜雕塑成就已经获得肯定，公共艺术作品也留给世人无限的启发。我是胡婉玲，这集台湾演艺介绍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